林口竹林山观音寺是北台湾重要宗教信仰中心之一，每天都有许多信众前来膜拜，香火鼎盛，适逢地藏王菩萨圣诞千秋，庙方特别邀请法师诵经祝祷，并开放民众一同参与。今天是地藏王菩萨圣诞我们都拢破了。我叫师公来。可以看到现场有许多庙方及香客祭祀的贡品，一个个的站板上堆叠着各式物品，在法会结束后都将捐赠给庙方来广结善缘。香客捐献的游客观念的给低收入户，如果像我们竹林山观音寺要的话，我们就会给他。林口竹林山观音寺董事长黄火旺表示，这些贡品是由各界十方大德所捐赠的物品，将会提供发放给低收入户，盼能对他们的生活有所帮助。记者胡宇轩，林口采访报道。